你有女朋友吗？不会，我现在不会回答那个。你女朋友有我漂亮吗？漂亮。嘿，大家好，我的名字是什么？我的名字是孔丹，来自哪里？我是肯尼亚的，肯尼亚在哪里？是非洲。今天我有很可爱的中国人跟我，你说，你好，你好 ，Hello，Hello， What is your name？ 你的名字是什么？马勇，马勇，对，你多大呢？我今年21。爱好是什么？爱好，打篮球呀，健身啊，很多很多。你有女朋友吗？没有女朋友。你没有吗？没有女朋友。你中国人没有吗？没有。你别我，是不是？没有，就没有，就没有。你要外国女朋友吗？想要个外国女朋友吗？不想要。我想给你一个。那不行，我想找中国的。为什么你没有女朋友？为什么没有女朋友？那长得丑吗？长得又不帅。你有女朋友吗？不会，我现在不会回答那个。你女朋友有我漂亮吗？漂亮。开玩笑，开玩笑。没事没事没事，不要急。所以我想问你，你去过非洲吗？没有。你想去吗？想去。为什么你想去？因为去了解一下外国的文化。OK OK， 那我想问你啊，你感觉在那边怎么样？在非洲怎么样？感觉非洲那边太阳大，热。太阳大吗？太阳大。在那边吗？对。那你知道不是那个印象，中国比我们非洲太热，太热。对对，因为在我们的国家，我们有很多树，你知道吗？很多树啊，自然的树。有很多自然的海洋，你知道吗？这朋友你应该知道那个。非洲不是一个国家。非洲不是一个国家。非洲是很多国家。对，很多国家组成。所以你应该知道这样的。每个国家有它的天气。对，每个国家的它天气是不同的。OK， 每个国家也有很好的地方，有坏的地方，是不是？对对对，中国是这样的吗？也是这样子。这个好的坏的是相比的，也没有说怎么个坏，怎么个好。就是这个地方可能经济发展好，那个经济发展不太那么完善。对对。但是总体而言，中国是比较，发展是比较快的，也是比较厉害的，对吧？